中美宣布延长关税休战90天，继续谈，没有像其他的国家，连欧盟都已经让了跪了退了。何立峰的说法是，下一步要深化对话磋商，不断的争取更多的双赢结果。大陆虽然由国务院副总理这样宣布，是不是暂停24%啊？这些跟反制措施，现在可以直接延后90天再来谈就好啦，就事缓则圆。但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非常有意思，他居然出来否认说，哎呦，这个恐怕你们中国大陆是太操之过急咯。我们还没有决定哦，要交给总统来决定哦，所以对外宣称已经延展期限，哎呀，还不一定呢，还是要我们说了算。那看起来川普要面子，他只说双方磋商进展顺利，气氛良好，而且步调一致，对于最终能跟中国达成非常公平的协议充满信心。看起来贝森特跟川普比起来，川普还比较友善一些。表示他心中所想所要去访中啦，要跟习近平对话啦，但是他是说，是习近平想要见我，所以川普表示，习近平希望跟我碰面，预计川习会在年底前有可能会实现。但是在大陆在做什么呢？我们看到了很多的美国企业纷纷的去访华。来看到画面是有很多排队进去握手的啦，这个人，那一批一批的走上去见面，那见什么呢？尤其阶梯往上走那个感觉，蛮强烈的。这个有谁？永利度假村行政总裁，各种的各高阶的企业里头，画面里头，像这位坐在王毅旁边是联邦快递执行长啊，因为其实像这种航空货运也是受灾最严重的，那包括了这个普华，还有波音坐在这边，不知道飞机怎么办啊？还有像苹果也一样，营运长也都在做。这些美国的企业排坐在这里，要跟中国大陆表达什么？就是官方川普是一套，民间企业自己有自己走的路吗？那甚至王毅会了苹果、高盛、波音这些高层之后说，希望呢接下来有更多的沟通渠道来自于民间。要尊重彼此的核心重大利益，不搞单边霸道，多做一些有利于两国跟世界的大事、实事、好事。那当然酸谁大家也都知道啦。但这所谓的关税战，中大陆的官媒是说，中国积极要扩大消费品的进口，美国企业是重要的受益者。反正你在消费领域里头，中国扩大内需才是正确的战略。美企才是真的受益者，这些企业还是要跟中国大陆合作才对。而印度呢，就是刚刚讲是另外一个对比咯。如果你接受关税要低到15，你就要买单更多的全面的产业开放、市场开放。但是印度呢，宣布25%。哇，川普说，虽然我跟印度是朋友双方的贸易往来却很有限。主要在于说，印度的关税水平居全球最高之列所以呢，非货币性的贸易壁垒很繁琐，而且令人厌恶，有点烦了，不耐烦了。所以川普说，印度还从俄罗斯购买能源跟军备，要予以惩罚。所以8月1号起还加罚款，25%关税还要罚款他，你的贸易壁垒令人厌恶。莫迪总统是我的朋友，但是他是金砖国家，我们拭目以待。对于他还有各种的说法关于印度，一开始本来川普一直给很多正面的讯息耶，最早可能是印度会最先谈下来耶，结果现在对他的25%也是一记警钟。但印度至少守住了市场，没有被开放全面的进攻吗？没有开放也不一定对印度好啦。事实上，印度本来4月2号是26，现在是25差1%。那另外一个国家就是菲律宾，菲律宾本来是20，最后是19。所以我跟你讲地缘政治的好朋友。跟能不能降低关税是无关的啦。川普这件事真的就是根据经济逻辑来看，你要么跟越南、印尼一样开放内部市场，印尼跟越南就是这样啊，真的，印尼降到19嘛，越南20嘛，那越南还说他本来谈到11啊，可是总是降了，对不对？那你台湾要么就降自己的进口关税因为台湾不一样，台湾是有钱的国家。所以你要拿出银子来所以你是比照日本跟韩国所以我觉得川普坦白讲就是完全是经济利益导向你不要去跟我讲赖清德说，哎呀，我都听你的话唯理是问没用所以这是学乖的啦。那贝森特讲那个话，我也不见得说是比较硬是他比较摸得清川普的脾气
这种事情就要由川普说，你中国大陆怎么可以自己讲？不是你们宣布的。哦、对，我觉得这个就是为官之道啦，为官之道啦。可是我认为中美应该是会有进展啦，因为双方都想把自己的经济弄好，而且川普现在跟中国闹着杠上了，也没什么好处啊，因为中国也不太甩你啊，所以尤其是芬太尼这个在美国造成每年死个6万多人，这个问题真的是非解决不可，所以我认为这个会有进展，中国大陆应该会协助美国了啊，那其他方面就要看再进一步走吧，因为最后的大象都要由川普高峰会的时候当场宣布，应该是这样啦，所以我觉得他应该目前看起来是会有进展啦，是正向的。那而且双方是在相向而行，是蛮明显的。所以看起来延后，然后更多的展言，谈更多的细节，就是美中现在谈判的气氛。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台湾关税命运如何？我们还不知道，究竟是日韩版还是印度版？那么到底关税有没有办法有机会降下来？洪庭，其实川普在这整个关税政策的这个里面哦，给了全世界非常多人很多的启示啊，就是说他到底想做什么，跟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还有他到底 care 些什么。那我觉得这里面刚亮哥讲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你看我们过去讲说贸易依存被武器化了，结果在这件事情上面，你现在看印度，你现在看你现在看所谓菲律宾，然后你看我们，然后你看欧盟，然后你再看日本，连欧盟都让，然后你看日本跟韩国，我觉得除了贸易依存武器化，还有另外一个叫什么？你知道？叫民主同盟武器化，就是我是你的民主同盟，但是你居然跟我要更多，越好砍越凶，对不对？就是这个在一般来说，大家是很匪夷所思的。对，就是我们在政治上合作。在经济上理论上应该要更好，互利才对。可是没想到我们现在在政治上合作，可是你跟我要了更多。那印度在这里面，我觉得他是最可怜的。为什么呢？因为所有人都知道，你看他特别提到什么非货币性的贸易壁垒极为繁琐，令人厌恶。其实他讲的是什么？你知道？事实就这样。他讲的是印度的官僚体系。当然啦，因为印度有太多的邦，你看。以前我们有多少台商跑到印度去，包括什么东元啦、鸿海啦、对伟创啦，然后这些全部去都觉得说，印度是一个人口很大的市场，很好发展。可后来发现，印度各个邦它的整个法令的繁琐程度受不了了。那这是国内政治的问题啊。那你川普居然拿国内政治的东西来要求，所以你可以看到，就说川普在这里面，我认为他真的是想要。他真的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美国人。这个美国人是什么？他告诉你说，对，没错，我是世界的警察，所以你们都要付保护费给我，因为你们我消耗了太多了。那以前可能是好，你们大家叫我一声老大，所以我帮你们出钱了。现在是就算你叫我老大，我还是要你叫阿爸也是一样，我还是要你出钱。但这个在国际政治上会引发什么样的角度呢？就是你看，其实国际政治也很简单，你把它当作跟帮派政治来看就好了嘛。今天假设一个黑道大哥突然对他的小弟说：“你们都是我造的，你们都是靠我啊，所以你们都要给我钱。”那这是很危险的。有什么讲道理吗？不用，没什么道理。道理就是我照你们，那这是很危险。所以这早晚会被小弟暗杀。那台湾，所以这里面让大家觉得几个部分会比较紧张的，就是说，第一，国际秩序会进入一个非常不稳定的这个状态。我觉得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川普他为了要他经济上的得利，他并没有在 care 他的盟友。他的盟友所遇到的困难，他的盟友所遇到的一些问题，他的盟友到底能不能解决，他都不 care， 不关他的事。所以这就回到你看，你想想看，当最大盟友叫加拿大，是，这就回到了我当初在提到的，就是你想想看，4月的审判日有没有？台湾其实股市跌了，解放日，台湾的股市跌乱七八糟，而我最后得到的一个结论是什么？还好我们有放连假，不然我们要比一般人再多跌我们要跟其他国家一样再多跌2天。那台湾如果再多跌2天，那整个系统性风险就发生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
他真的没有很在乎你国内的状况，所以明天放假，他只在乎好吧？对，巴黎要该怎么办他只在乎他要的是什么，他只在乎他要的是什么。那这一点其实是很危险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在这个无限赛局里面，我相信25其实也不是底哦。其实最后大家都会想办法一起弄到15啦，只是你要再丢更多东西出来。所以当关税的谈判变成无限赛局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中国现在的态度。其实我觉得他真的过去，因为他跟他打最久，所以他有认知到川普想要玩什么。不是，他也不是撑得住，他是说我在跟你拖时间，因为我知道你就是要跟我耗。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国大陆。但外媒怎么看赖总统？我们都觉得很惊讶，居然赖总统让王世坚们、民进党内的很多人都伤心了。但是 Bloomberg 分析是，他恐怕也让川普不满意，因为 Bloomberg 分析，国内我们台湾这个大罢免啊，让在野党声势大涨，壮大了。但是民进党呢，想把大罢免失败包装成台湾民主的胜利，好厉害哦！什么包装啊？但其实赖清德的声望受挫，外媒看得清清楚楚。所以他形容啊，川普喜欢赢家，川普一点都不跟赖清德现在一点都不像，不是他偏爱的那一种人。所以已经把台湾当成比肩，当成提款机了。华邮直接揭露美方的3大让步，直接告诉大家说，直接美中关系是为了肥肉给中国，包括了限制赖清德过境美国主要城市，取消顾立雄6月国防会谈，暂停对中国新出口管制措施。2月还有2个目的啊，要促成美中贸易会谈，推动川习会。美中台关系不再有台，只有美中关系的时候，美国对台关税岌岌可危。今天的股市是非常的波动。Bloomberg 说，台湾关税争取跟日本一样15%，重点是15以后要让什么啊？日本15%关税里投资5500亿美元给美国，美国收90%的获利，对美国开放汽车、稻米几乎全部开放了。那其实，在川普发文里，韩国也是哦，整个市场都要开放哦。可是，李在明出来说没有，我们稻米啊、牛肉啊没有要开放，但川普说全部开放，而且他投资的3500亿美元呢，还是川普说由美国来决定要投资谁、运用哪里。你看人口数比一比。在日本的人口是1245亿，要出这么多5500亿，还有韩国是5710万的人口，台湾它不是用人口算的。对啊，大家知道，只是说这个比例上来讲，我们台湾到时候要被收多少呢？我们的预算数多少都要被拿掉了。像欧洲也一样，欧盟7530亿人口，我们这个比较当然是人口数，但显然川普不是这样算啊，川普就是简单讲，就是要钱，他的算法就是用我们的汇差啊，我们的出口到底逆差了多少？按照日韩数据算的话，台湾如果真的要拿到15%关税，我们要让什么？产业要不要崩塌了？真的是不知道。美中正在谈判之际，央视特别突发，这个是错字啊，连发军事画面导弹。这个导弹画面是解放军全程的试射洲际导弹画面的画面公布了，我们可以透过画面看到啊，这个是在解放军的火箭军向太平洋相关公海发射导弹的隔1年，这是1年来第一次央视再度的披露解放军发射洲际导弹的画面。那么这个推测很可能是东风41号可以携带多达10枚的核弹头，那么还有射程可以高达1.4万公里，所以受到了国际间非常高的关注。央视播放的火箭是向太平洋深处发射的洲际弹道的画面，但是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画面，例如像精准的导引系统啦，某些特殊的技术装置，这些细节是被马赛克不告诉你，但是他告诉你我们成功在这个地方做了一次试射。还有潜舰，它有一个演习。类似的这个管路模拟在深海潜舰出现管路破损的画面的时候，我们通过画面可以看到，可以全体在实验默契配合，如何成功处置险情。这也是央视7月31号公布的画面。还有包括了歼20中国的逆踪战机飞到了对马海峡，都飞完了，日韩2个国家都说毫不知情，引起了高度的热议。而这个画面呢，也当然对于所有的侦测系统逆踪的成果也引起了关注。还有福建舰，几乎是在这些行动里全部一连串的进行。福建舰完成了甲板清理跟模型机的拆除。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说，包括了将在8·1建军节正式服役的网友都在猜到底福建舰正式服役是哪一天呢？是8·1建军节9月3号，
还是抗战80周年胜利？无论如何，这些在秀肌肉的行动呢，跟美中对抗隐约多少也有一些较劲的意味。而美国海军呢 F-35却发生坠机的事件，在加州出现了巨大的黑烟狂冒哦，飞行员成功逃生。发生什么事不知道，原因还在调查。但是有民众看到了，哇 ，F-35就这样莫名其妙就坠落在地面上。那么亮子哥，当我们在看最新的几个消息的时候，赖总统被川普抛弃了吗？台湾到底被抛弃了没？这等待最后关税的结果。我倒不觉得说他大罢免大失败会影响美国跟他的谈判而是他自己把筹码用光了我们举例如果台积电都在手里，对，这个时候要谈容易多了，因为美国就是要台积电去美国设6个厂嘛。那我们有算过，6个厂大概就是投资1650亿美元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筹码然后你之前又派中油，又派潘孟安去阿拉斯加，承诺要投资150亿，你是要干什么你如果都留在手里这也150亿，然后加台积电1650亿，这样就1800亿了那你要川普到底最后跟台湾要多少？我本来听到了，我上个礼拜听到是3000亿了，结果今天媒体传4000亿，外媒是写4000亿，我知道那我坦白说了，我们台湾根本没有那样的钱他当然是根据你的对美国的贸易顺差739最高，然后根据你的外汇存底坦白讲，台湾的外汇存底5000多亿有90%已经买了美债，而且我们央行是有受限制的。它不能够投资风险资产，它只能够投资固定收益产品保证台湾人民的当然是这样因为那个是最后的要命钱对啊，对不对？像韩国答应3500亿，坦白讲，我也严重质疑啦。韩国哪有这种钱天价，除非他发行国债或者征税嘛，不然你哪里拿得出这种钱？韩国是负债国我们是有外汇存底的国家，我们跟日本是比较像的。可是问题是我们没有日本那么有钱我举一个数字你就知道，日本承诺5500亿的投资美金大概是日本一年预算的74%。我们台湾一年的总预算就是1000亿美金。如果是4000亿，等于是我们4年总预算开什么玩笑这种钱我们怎么筹得出来？所以怪不得傅昆萁今天在讲说过去 WTO、ECFA 都要经过立法院同意你那个台美的关税协议，立法院要求要审，至少还留一个底气在可是我跟你讲这个问题国民党也要想清楚了。对你如果不同意，那川普那个人不会等你的关税就砍下来了。你关税就到时候是谁的责任？你32%，那韩国现在已经日本都压到15%嘛，我跟你讲，他就用这个来施压你因为我们台湾出口到美国的产品跟韩国大概有60%是重叠的，韩国现在是15%，你怎么办可是你真的拿不出4000亿你怎么拿得出来？除非你要用骗的嘛，像日本这样。日本斥责亮正回去就立刻改口了。他说这个可能大部分都是政府的信用保证不一定是企业的投资斥责亮正就这样讲。对，然后他又说这个细节还没有出来，现在只有框架协议。没错没错，都说还要再谈。你认为台湾有这种底气跟美国讲这种话吗？尤其是已经习惯跪舔的赖清德，你站得起来吗？我严重怀疑。而且还不要忘了，我们也已经答应美国国防预算要增加到 GDP 的5%，5%一年就是1兆2000亿，相当于我们总预算的35%。所以我跟你讲，我坦白说了，我从来没有看过台湾有如此大的国难过了，这个真是超级大的国难。结果竟然不是来自中国大陆，是来自美国。因为我们总统还在搞823大罢免，所以这只有请金融学的
专家徐荣庭来提供解方。其实日韩他们还有规避的做法哦，像那个所谓的投资，日本好了，他说我们熊本投资台积电的可能也可以算进去，然后韩国李在明他就准备要跟这个川普见面正式公布，他还讲我们主要还是在造船事业，因为美国在这一方面比较弱。1500，对我造船事里业面有1500是造船跟你合作，那这个也算，那想办法凑这个数。但台湾我造船一定算了，一定算了。想办法要凑嘛，那就是自己本来也要发展的这个事业体，可是台湾呢就已经全被送出去了，它通通都不算了。洪庭，那我们怎么办？其实关税这个问题真的还蛮特别的哦，就是说从一开始我们就讲说关税是川普为了解决问题的手段嘛。那确实我觉得这个手段还仍然存在，可是川普到底想要解决什么问题？从以前我们认为说他想要解决美债，然后呢他想要解决美债到期的这些问题，那看起来这个在所谓的这个比特币去做所谓的这个虚拟币去做所谓的这个信用担保的这些事情上面，他已经解决了大部分了。那大而美又让他的负债大幅增加，所以坦白讲，我根本不认为川普是要解决他的负债问题，跟美债的这个财务结构问题。所以你看得很清楚一件事，在日韩的这个谈判当中，你看我们过去就预测一件事情，就是大家一定到最后会要谈到一样的，这样才没有彼此之间的冲突。那时候我估的是10，现在看起来是变成15了。那我只是没料到川普现在为了说大家为了这15。他开始跟每个人要更多，所以进入了所谓的重复赛局，一直打，一直打，一直打。所以你可以看到，日本一开始跟韩国一开始都被公布嘛，结果彼此之间就出现竞逐了。没错。那我们在旁边看戏，某种程度好像是好事情，可是接下来当他们都谈成15的时候，我们只剩一个理由跟一个目的跟一个方向，就是什么？我们一定得要15。对。我们就像刚刚亮哥所提到的，你看我们过去讲那么多嘛，大家彼此之间有那么多的产品相重叠的，我们一定得谈到15。对。那现在的问题是我们为了这15，我们要丢多少东西出去？开放全面的市场吗？我们要放弃多少东西？然后怎么样对我们来讲受伤是最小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面最特别一件事是，日韩彼此都成立了基金要去投美国，而这个投美国，过去在我们的认知里面最妙的一件事是，在他的契约里面写的是川普指定要投什么。对啊。你知道以前我们在谈政府对政府的时候，应该是什么？应该是美国商务部要成立一个 board， 要有一个所谓的董事会，然后再决定说要跟你投什么东西。总也要确保当事人权益吧？没有的。对，但是这里面最妙的是，这个权利居然变成什么？总统的一个人的。所以投川普所好很重要。川普投。所以我觉得整个民进党的团队。我觉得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你现在在看这些事情的时候，你再回去谈昨天我们在谈的事情，就是巴拉圭事件。你这个时候投川普所好是非常重要的事情，结果你还在想在这里玩一些小手段，那你当然会变成人家交易的筹码嘛。你这个时候其实越安静，然后呢越去投川普所好，那是最好的方案。那结果你在这个时候还在搞什么？还在跟美国叫板说好，你不让我过境，我不去了。那这个时候你还在惹川普，我真的搞不懂到底我们到底现在在干嘛？他只是说我没有要去而已啊。没有对了，他就反过头来就讲说我不要去，他没有要叫板川普，不敢。所以这里面我真的觉得就是说，坦白讲啦，我有一点点跟亮哥稍微意见不太一样的东西，就是钱能解决事都是小事。对，所以我们投资它，或者是我们甚至拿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公债去转，我觉得都可能是选项之一，因为毕竟。这样的一个模式是最简单的。你要是伤害到很多特定产业的时候，那对国家来讲，那是血淋淋的人的生活。对，可是你要告诉我方法，因为关税15，我当然认为一定要了。可是4000亿美金我们真的拿不出来，财政部没有那么多公债。可以啦，就对应啦，就还是有办法。我跟你讲，你看嘛，日本的国债多少？是他 GDP 的多少趴？220%。对，他都拿得出5000亿美金出来了。我们台湾要有人买。对，我们的负债占我们的 GDP 只有20几。是啦，我们的财务其实勉勉强强还算 OK。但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希望我们的政府，我跟你讲，今天就像亮哥讲的，前所未有的危机跟刀已经抵在脖子上了，请你政府告诉我哪一个族群需要准备啊？哎，他牺牲谁？对，哪几个族群是需要准备的嘛？中华民国公债利息不到2%，这谁要认那么大？这个就是当年金融危机韩国的这种状况一样，我们要号召我们的民众啊。那所以就说，
假设你今天下来，好，今天哪怕你就算要牺牲掉哪一个族群，假设是全部市场开放，你也要告诉，比如说好，我们就讲农业好了嘛，因为大家都知道卡在这些所谓的这个美牛美猪这些议题上面嘛，还有非关税壁垒这上面嘛。假设你真的要做，请你现在就给大家一些 soft landing， 就是软着陆的方案嘛。你要怎么去辅导这些人？这些人要怎么样做？受预期影响有多少？还有另外一件事，我也觉得也是一种方案。今天国民党就像刚才亮哥所提到的，我们用立法院帮你做了一个杠杆，这告诉你说，一个国家在对外谈判的时候，其实在野党跟执政党是一个杠杆。对，何妨不拿823出来做一个杠杆？如果今天真的有很严重的这个状况的时候，是你把这些方案拿出来，823大家公投来决定啊。既然都要投票了嘛，对不对？你有一些是可以让民众去做选择的。我觉得你何妨丢出来，那至少这个你有一点点底气跟一点点杠杆来谈，否则你现在什么东西，坦白讲，我跟你讲，什么东西都盖牌，我不觉得是好事情。而且我一再的质疑就是说，为什么郭志辉都没有角色？是因为你信不了他的嘴巴，是不是？是因为他企业朋友太多了，所以你不让他谈吗？他根本没有去啊。对，我的意思是说，理论上来讲，你知道，当国家遇到经济危机的时候，出身企业跟产业界的人是最敏感的。除非他就是不懂经济，然后你干嘛除非他真的不懂，除非他真的在混，或者除非你对他的忠诚度怀疑，就你认为就是说，郭志辉可能会跟他朋友讲说，几趴，赶快来放工哦，除非是这样嘛，不然为什么这么重要的经济部他不用出席？没错，这根本就莫名其妙。所以我还是觉得说，赖总统欠大家太多了，共谍的东西你也要给大家一个说明吧。关税的部分，我真的也建议就是说，如这个国难当头，我们不求你讲说什么能照顾我们、保护我们多少的话，我们只求你诚实告诉我们，我们现在共同面临的危机是什么。那我觉得大家起码还认为就是说，那这样子还比较好。结果你看他没有做这些事就算了，他还在干嘛？他继续823要继续冲啊。那你就是要把台湾打成一言堂嘛？那谁能放心台湾变成一言堂以后，牺牲谁是你说了算？没有人能放心这件事情。我们都知道台湾跟中华民国在这一次的谈判里面一定会受伤，可是请你告诉我们，就是说我们起码可以一起在一个 due process 里面一起来让这些伤害降到最低嘛。但我看到的是，我们的总统没有要做这件事。最可怕的是，除了不知道，他现在是要把反对的声音，对，而且他现在是要把反对的声音都打掉，然后告诉你，就是说你们都不要管了，我来帮你们处理就好。然后撞车直接就撞上去，反正死的是企业，是产业吗？产业要被灭了吗？难道现在只有美中关系，没有台湾关系了吗？那当然，其实已经是这样的状况在发展当中。观众朋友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大罢免大失败之后，对于赖总统来讲，他还是不认为是他的选民给他的期中考验没过关哦，他仍然认为要道歉的对象是民党支持者或者是公民团体，没有足够的让民党资源下放下去，好吧？那他自己不认为是这样，民调、民意、投票结果都还不认了的话，民调结果再帮他看一看。正传媒最新的民调，他的不满意度也从本来之前还有这个6月的时候还有4.5%的不满意而已，现在直接飙升，不满意增加了将近10个百分比，到了5%，但满意的减了直接10.4个百分比。正传媒如此，刚刚我们前面跟大家聊到的美丽岛民调也同样在死亡交叉之后，这个大罢免之后的结果，其实这还不包括接下来8月1号，或者是甚至他现在在中常会上所有的谈话跟表现，直接不满意度也增加将近10个百分点，几乎是一致的，满意度也下降了10个百分点，只有3%或者只有3%的民众对他是信任或满意的执政表现，这样的民调之下还不够给他警讯吗？对赖总2年多，未来2年任期的执政表现，乐观的减了3%，就这个敢乐观，悲观的其实增加2.5%啊，6%民众表示悲观，因为他还要继续搞823呢。其实这个是还没有到他823宣布要继续前进指挥所到823这一点的情况之下，他的
悲观程度就已经有63%了，或者是支持他接下来2028可以连任吗？不支持的增加了17.9个百分点，高达了54%。民众对于国民党立委大罢免结果的看法，认为民主的表现61%，中共渗透只剩下16.1%，这是他们主要的论述，不是吗？就是老共渗透的结果才会胜利啊。那或者到底民众对国民党立委大罢免的主要认知是什么？是政治斗争的，高达了49%，是反共护台2%，就是反共抗中保台这个牌，目前还是只有2%的这样子的民众认同的。所以游盈隆，这是过去已经是赖总统最支持的好朋友了吧？那他的民调专家一度在选前一直告诉他说，民意是不支持的，但823还有赖总统仍然相信有机会可以拿下来。游盈隆怎么说？你就823还有7个立委要罢，现在是反正前面24个已经输了，但是我们再把7个是罢掉以后，我们还是可以51加7变58。这个 dream 会发生吗？823这个就是说的结果不要再期待奇迹出现了7-0现在就可以确定，这5个人得票。2024年得票远远超过对手10个百分点以上。你选错赞成的歌是要这个换兵家大义，这5个区更难。闷凶了对啊。游盈隆选前跟他讲大罢免会失败，赖总统不相信反对嘛就现在823赖总统继续要冲。那游盈隆告诉他7-0结局已经写出来，为什么这些人会在823才投票？就是他们之前自己在自己的选区的基础就比较强，联署会比较慢。杨惠如过去是谢长廷基金会阵营的人，他放话，如果民进党823可以赢的话，终身不再评论政治，因为像曹新成、沈伯洋这些人大搞义和团，什么都幻想是阿公阿的阴谋，唯一的论述都是中国渗透，惨败还看不清楚民意，说要解决问题，结果他们自己就是大问题，连柯建铭都被他形容就是大败分、大战犯。但现在显然民进党不认为，现在也没有检讨，只有一个秘书长下台了嘛？吴子嘉甚至大胆预言，我们刚刚讲这个叫做死当了吗？所有的民调结果，吴子嘉直接预言2028赖清德绝无胜算。所以他说这个调查是不是要支持他连任呢？那如果不支持他连任的话，接下来民进党其他人群雄并起，是不是可以上来争取了呢？因为他说这一次呢，吴子嘉说把蓝白已经打到了团结一起，跟水泥一样的牢固，蓝白再也不会分裂了吗？中间选民小草跑掉了，全部跟蓝军在一起，现在就可以他认为宣告赖清德2028落选了。但赖总统现在看起来仍然的这个歉意跟悲情，只有针对这个青鸟们侧翼还有这些公民团体，他跟他们抱歉。但是现在府院对于1万块，他们如果认为是因为输在1万块大家像王一川讲的，台中人就是很爱钱所以普发现金1万元，政院拍板不复议咯。今天是最后一天，如果他不复议，也没有机会再复议。今天拍板不复议，只有说我们等另外适当的时机要再提出释宪。什么时候释宪？反正也不编预算，要等美国关税谈判确定之后，到时候如果真的跟4月的评估内容有落差的话，才会特别条例再送交立法院审议。所以他们的评估你还敢相信吗？他们评估是11席会被罢掉的。那现在说4月评估我们的这个关税到底是怎样？完全是没有办法黑箱没有办法掌握的情况之下，到底要迎来是什么样的结果？而林右昌是唯一一个在这次大罢免失败之后下台辞掉的秘书长，他因此宣布由何博文暂时代理，交付2个任务，就说去灾区协助人民复原还有在罢区就说这次说是新创的一个形容词叫做罢区嘛在罢区陪伴公民前行，走到最后1里路。2个。这个我们政治学有一种叫里程碑的事件里程碑的事件会大幅改变选民的认知比如说为什么美丽岛跟正传媒的民调都跌幅这么深因为之前有一些人是不同意罢免的，可是因为那个外在的环境，你会怕嘛，你就不敢回答或者是因为几乎7%、80%都是认为大罢免一定大成功，那个表态率真的，所以你就会被压抑太大。那现在是全部都表态了那还有一种是觉得被你骗了，
就是他是同意大罢免大成功了，而且觉得稳赢啊，你去想一想，连黄伟汉他还是参考民进党中央最后的数字就是7，他就讲7啊，不是吗？所以我觉得那黄伟汉就最典型的嘛，他就觉得他被骗了啊，所以他现在都在讲一些跟民进党害他选错边不太一样的，没有啦，这个也不是选错边啦，就是判断错误啦，就是上诉大人很机灵呐。我的意思就是说啊，他现在开始怀疑民进党的数据了，他开始恢复，开始动他的真正的脑袋了。所以这个情况，而且刚刚我问戴利安呐，说，正传媒跌幅没有你们深呢。他说，因为他是728、729。他们是做到，他做到30哦，那时候又多了一个事件，是，柯建铭申请商标，对，又被人家曝光，没错。那你看今天又增加一个事件，曹新成说我哥就是被指派的，对啊，那你后来又，所以我跟你讲，这个事实越来越明朗，就让人家觉得你民进党这个党真是有够假啦，就明明就你干的，不承认啊，输了又不想负责啊，现在。又逼着必须要继续搞罢免，就你有点手鼠两端呐，你知道吧？我觉得我们的选民其实还是蛮单纯的，就觉得你不能这样搞政治了，道理嘛，根本没有人在扯什么他是不是中共同路人啊，是不是中共渗透成功啊，那个都是极少数人，就沈伯洋，所以他会放大嘛，那曹新成，那霸团就跟着他讲。可是根本就不是这样嘛，所以现在就大家就回到最素朴的想法了，就说你怎么可以不负责任？明明就你搞的，连那个柯建铭都去抢商标，对不对？而且坦白讲，柯建铭其实从头到尾是蛮一致的啦，他就直接说就是我在搞啊，那他只是在讲说赖清德知情嘛，对不对？中间还经过卓冠廷、洪建义。不小心都讲出来，是啊，他敢做敢当。对啊，我觉得像卓冠廷、洪建义这样的人，人家就会觉得说，好歹你诚实嘛。他话人家就会信任，对不对？那像赖总统为什么信任度这么低？我跟你讲，赖清德相信他讲的话咯。我跟你讲我以前也常常批评赖清德啦，我说你又斗鸡啦、昏君啦，他现在增加一个，这个很麻烦说谎。对呀，信任怎么信任他讲的话？这个很麻烦就这次又是连续2个事连在一起，你过境美国没成，结果你回来让外交部出来说我们没有计划。所以不算被打脸的。德州跟纽约州的侨宴名单都在侨了，你没有这个计划，那请问林佳龙去纽约去达拉斯干什么？他就是在联络侨宴嘛，希望传统基金会在纽约让赖清德去演讲嘛，你连这个都可以。不是不负责啦，我觉得台湾的老百姓最讨厌被骗，你没有担当啊，就是你怎么现在还在说谎呢？那大罢免，你一开始第一时间的反应是肯定公民团体不想负责任林右昌是自己跑出来辞职而不是党的决议那本来就不同意啊，对，那。你到底要不要有一个究责的讨论报告？目前也没看到。简单讲，就是你这个党到现在为止还不承认这件事就是你干的啦。我觉得这个会让很多人很讨厌。我觉得台湾人其实也是蛮简单的啦，你不要骗我嘛。你做错了，你可以反省再来。反正台湾的政党起起伏伏，大家都有机会嘛。就是这样嘛，可是我觉得他这次搞得实在太假了，而且连失败都不承认，很像我考卷，我明明就是40分、50分，是啊，然后回家跟妈妈说我不承认，然后现在我没有不及格，而且现在变成是还让激进派出来把一些想要反省的人痛打，真的林濁水也被打，王世坚也被打，是王一龙、王世坚也是。那王世坚算是民进党少数声望还比较好的立委，现在被痛打。所以我说你搞成这样，我坦白说就是回到阿扁2008那一场嘛，11扣被打你打浅绿的，事实上到最后深绿也不会当选因为浅绿的有一些人就觉得
你们太过了吧，然后浅绿的也不会当选，因为深绿的被隔离，就这样啊，到最后就同归于尽，通通都落选所以许荣庭干脆转到王世坚那一区选好了我的意思是说，你就会造成这种困局啦结果你还要打延长赛，对，有一种已经预言啦，7-0，您的看法呢100%啦，100%7-0的还要玩。我跟你讲为什么啦？因为河山研议是民众党提的，民众党的动员力一定超过726嘛。而且国民党跟民众党都做出共同决议了昨天文宣都出来了，不同意罢免，支持河山研议公投，没错，那个文宣都出来了那这一局，那尤一龙讲的也很对啊，本来就是比较强的立委，所以才会连署不成，到了823嘛，到823，对不对？你去看726的连署，很多都是150%表示连署的很快结果还是都没过你这个823连署本来就很困难了，好不容易凑到过门槛了，那你现在这种氛围要去罢，然后罢团跟民进党又不太同心那你叫一个区区的何博文怎么罩得住真的好难想象为什么他坚持823，你怎么罩得住？我觉得何博文有够可怜真的，救灾你也要管，罢免你也要管，拜托，何博文哪有这种3头6臂？当然啦，他代理秘书长必须这样做，可是我跟你讲没有那个力量啦。我跟你讲罢团罢团1个礼拜之后就来跟你要钱的啦。罢团是很花钱的，罢免是很花钱的运动我跟你讲为什么曹兴诚能够成为共主，因为各区域的罢团多多少少他都有捐钱嘛，非常花钱的啦，你到时候就知道。亮哥也觉得2028像吴子嘉讲的这个，他已经出吴子嘉那个局，绝无胜算，真的吗？我们台湾的政治我从来不去预言1年后的事了，还是有很多我变化。只预言一年内的事了，1年内的事了。我认为如果台南市民进党也输掉，那赖清德就完蛋了。民进党内部一定会要求换人那重点是地方选举，台南市跟高雄市有没有丢掉一个？就2个直辖市有没有丢掉一个？那以目前的氛围，你就吵成一团嘛。那你这种赖清德就是硬不要让民调领先的陈亭妃选那人家怎么会服气？而且在这种氛围下，敢造反的力量会越来越多啦，一定是这样。所以就是祝福民进党继续坚持823，那接下来直接2026、2028一路顺下去，一路输下去嘛。洪庭，我某种程度上认同吴子嘉董事长的看法。那这里面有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你可以看到民进党现在在想什么。第一就是说，当林右昌辞职，感觉起来好像是要负责，他不是就是要选举而已吗？可是人民期待你负什么责？因为整个726的这个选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投票率比想象中多，所以其实是人民告诉民进党说够了。这个国家不要那么偏激，这个国家不要那么激动，这个国家不要有那么多的仇恨，这个国家要团结来面对关税的问题。所以人民期待看到的是你要停下来。可是当赖清德讲出要继续的时候，那我觉得所有726投票的这些人都会认为一件事情是：天哪，原来我的总统跟我想的是傻眼，完全不一样的事情。我就是其中一个傻眼。是，所以你要想想看等于在726的这整场选举里面，赖清德直接得罪了这5%-8%投票率的民众。那你得罪了这5%-8%的民众，或者是你让这些人对你失去信心，你要再去回复。就像刚亮哥讲的，就是说里程碑事件，就我们在经济学我们叫做 event driven 就是说这个事件发生了，其实会导致大家有什么样的一个结论。那我觉得这一次的事件发生，再加上赖清德的回应，就告诉大家，就是说，原来我的总统跟我想的真的不一样，而且原来你们还要这么偏激。可是你想想看，他为什么要这么偏激？我试着用他们的角度来想这件事情，想不通我觉得其实很简单，他们的想法就是，我原本就是要用民主的 paper 25%极端，然后干掉你，更大的民主。但是这一次为什么会失败？是因为我闹太凶了，我引了太多人出来投了。不是结论说民党用力不够吗？没有，不是用力不够，是用力太过。其实如果投票率低，你想想看，
那7个25%的是危险的，确实是危险的啦。不是你聪明，他傻瓜啊。所以这一群人在想的一件事情是，那个力道你很难掌握。我知道了，真的但是对这一群人来讲，这一群人讲说，我们失败。可是他道歉不是这样道歉，道歉是说对不起，我们用力不够。我们这一次会失败，是因为我们惹太多人出来投了。要是少一点，我们就过了。你想想看，823搞不好哦，大家那些蓝营的认为没事了。不动员了，对，然后搞不好我们还偷得过，你错了。我跟你讲，这就是我不是错了，我是说，我昨天就看到罗宾才在站街头，不是我的意思说，他傻瓜吗？想不通这些的，这就是民进党这群人现在想的，他们在想什么？他们在想的就是他们原本以为自己真的会赢啊，那真的是因为还好台湾的民众是不希望那么偏激，不希望那么激动的，所以为什么？所以赖清德让我们比较担心的一件事是什么？原来你现在身边都是这种人、对不对？就是当整个大民意跟新民意出来之后，你的身边还在告诉你说，其实我们会赢，我们偷得过去，只是我们不小心惹太多人了。这一次你再给我一个机会，对，我觉得这次他们不会那么多人。对，那然后赖清德居然同意，然后赖清德居然说好。那我再给你试一次，所以你看，当何伯恩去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赖清德他还在走什么路线？你还在走民粹跟偏激的路线啊？是啊，不是吗？你现在理论上应该是要走一个，我错了，我不要那么搞那么多政治，努力国事，我要回归到当初克林顿干掉所谓老布希的这句话，叫笨蛋，问题在经济嘛。你现在如果把所有的问题全部放回所谓的这个关税，全部放回大家重视的这些点，你觉得赖清德？他今天他只要道歉，其实我认为726真的还除了蓝白以外，真的蛮多浅绿的是看不下去的。那至少他可以把浅绿的拿回去。王世坚是当他面提案的，是啊，你看像王世坚这样的人嘛，所以拿去擦屁股吧你。所以我觉得今天赖清德回的这个东西，那为什么吴子嘉会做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很简单，因为他觉得你确实在告诉这一群浅绿的。甚至有所谓的这个检讨决心的这一群人，你再告诉他一件事，就是你还想投，你还想要搞到这种偏激，你还想要继续的玩这些政治游戏，你还想要继续搞少数罢免嘛？其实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啊。那坦白讲，对我们来讲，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啊。喜的是说，你如果继续再这样玩下去，有没有？对国民党来讲，或对蓝白来讲，或对非民进党来讲，支持度当然会变高啊。但忧的是什么？国家呀！你这种个性当总统，我跟你讲，我真的对国家安全没信心了。对，把台湾玩挂，对不对？就是的，然后这样要挂掉为止。我担心的是，下一次如果被你玩到没有选举怎么办？就说怎么会有这么敢拼、这么敢赌、这么偏激的领导者？是这个才是我们担心的嘛。我们不希望我们的总统是这个样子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当外交、内政跟政治还选举都完成这样的时候，对这个国家真的不是好事，一定要有制约它的能力啦。真的，7月31号，我们现在倒数时间越来越近，我真的不知道我们8月1号的关税结果是什么。